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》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788集，先给大家分享传承的这个右环，非常精彩的玩具，拖了很久啊，终于把它拿出来给大家做个分享了。它是来自于《Beast World》第应该是第二季吧啊，它是跟这个狮子的一个 OP 啊是同一个系列的，我大概补了一点点动画的开场方面啊，并没有时间去看动画啊。那我知道说哦，它是属于正义的一方，而这款玩具呢做得非常的精彩，而且以一个小比例的玩具来说呢，它的可动是非常难能可贵的，头部呢可以转，那手臂的话呢啊平举上面有个缺口可以平举360度的转动没有问题，手肘跟二头肌呢共用一个球形关节，而且连手腕啊都可以转，这个就非常的厉害了。那个腰身无法转动之外的话，其他你能想到能动的呢差不多都可以动，脚踝的话呢没有接地啊，只能前后动比较可惜，脚的站立性呢有脚后跟，看似呢相当的不错，但其实呢有某些角度来说了啊还是比较容易去倒的了啊，就是就可能没有你想的那么好，但是也相当之足够啊，我讲的什么废话。那背后的话呢有这个动物的前肢啊在后面啊，这也是 BW 系列的玩具呢通常有的一个设计感。那它的嘴巴好像坐在这里，但其实呢啊这个并不是真正的嘴啊。那我们就来示范一下啊它的一个非常精彩的一个变形过程啊。啊首先的话呢背包的话呢把它给往后面给打开，打开之后这个部件往上推。再来就是呢把手脚做一个替换，手的话呢从这个地方啊往下，手往下去。然后呢脚的话呢往上来啊，就是旋转一下这个角度把它给转上来到这边，好到这里来，这样子你看手脚的话呢做一个替换啊，就上下做一个交错啊，这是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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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趣的一个设计了啊，非常的棒。来这个地方手下去然后脚上来啊，这样子做一个交换，然后呢我们就把这个原本的脚底也就是它的一个兽头做一个合并，在那之前的话呢把头做一个转弯，这个地方两个头的话呢一按好了，这个头的一个变形就算完成了啊。然后呢脚原本的人物的手的话呢旋转一个特殊的角度，我们呢把这个部件就往前面给套下去到这里，好这个部件呢就往下压下来，你看这个地方有一个组合的卡扣在这里啊，这个变形真的是非常的流畅啊，非常的流畅。那以及呢它的脚这个地方啊有一个凸跟凹的结合，在这个地方还记得把它给扣上去，这样一来的话呢它的后肢呢就完成了锁定了啊。然后腿的话呢我们旋转一个特定的角度，再把这个原本背在后面的这个手啊把它给推到前方来，那我们这一款右环的话呢就插一条尾巴了，就把武器给扣上去，就完成了它的一个非常流畅的一个变形过程了。它的动物形态呢，我们先看到它的毛发处理，其实以核心级的玩具来说呢做的也不算差了啊，眼睛也是有一个蓝色的涂装，身上可以动的地方呢有前肢还有后肢的一个算是中间的部位，还有脚掌的部分，再来就是它的一个嘴巴了，嘴巴可以张开，你可以看到呢它把这个犬齿的部分呢特别做的比较大一点点啊，也是有点可爱又有点凶猛的一个样子，耳朵的形状呢也做得非常非常的标志了啊。那底部的话可以看到一些些漏线，但是这个都是很小很小的缺点了吧啊。那整个变形有趣的地方呢就是在于人的手呢变成动物的脚啊，然后人的这个脚的话呢则变成了头啊，这整个是一个非常颠覆的一个设计啊，变形的话有一个很大的惊喜感啊。初次变形的时候呢就觉得说哎这个玩具呢真的是异想天开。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